长得不好看就成了罪。在韩国，长相普通的服务员都会被人嫌弃。慧珍一次端来5大杯啤酒，还带来了一盘爆米花，但是男顾客们全都不满意，几个人甚至开始讥笑他。慧珍以为是自己上菜太慢了，于是郑重地向他们道歉，然后准备离开。但一个顾客突然抓住了他，问他为什么不是那个美丽的服务员来为他们服务。慧珍也好奇地望向那边，看到那位美丽的服务员和顾客们笑着说话，他一时间竟然说不出话来，只能尴尬地笑了笑，说是自己影响了他们的心情，并说接下来的菜由别人来上，让他们放心。可她长相平平，却有一个非常美丽的闺蜜。今天是她的生日宴，喜欢她的男生挤满了包厢。闺蜜很在意慧珍，但因为工作她没能来。男生送了一个贵重的礼物，但闺蜜没太大兴趣。直到下班的慧珍来了，她才开心地挥手致意。周围的男生都不理解，为什么女神会有这么一个丑朋友，甚至当着女神的面说出来。没想到下一秒，女神用鞋跟踩住了那男生的脚，还把他的礼物退了回去，紧抱着慧珍警告他，以后不要再出现在他面前。闺蜜紧紧抱住了慧珍，迟到的慧珍为闺蜜带来了幼稚的同事，闺蜜开心地像开了花。慧珍明白，平时闺蜜就像橡皮糖似的黏着她，在这种场合看上去真不太合适。她把闺蜜打发走，说自己要去吃点什么。慧珍端着3大盘主食，看着周围的帅哥美女，感觉自己格格不入，自卑满满。这时闺蜜却出了意外，在泳池边，高跟鞋让她不慎滑进水中。目睹了这一幕，周围的男士们纷纷跳水救人。慧珍也发现了闺蜜落水，大喊闺蜜的名字，她也跳进了水里，却看到闺蜜已经被8个男生拉上岸，而自己在水里却没人理会。回家的路上，她因为全身湿透，被路过的情侣嘲笑像水猴子。但很快，她收到了一个振奋人心的好消息，学生时代的初恋陈俊发来了邮件，说他即将回国。那时的陈俊是个卑微的小胖子，而他是班上的班花。当同学们欺负陈俊时，慧珍总是坚定地保护他的尊严，这让他们的关系异常真挚美好。尽管已经10年未见，陈俊还是决定回国后第一时间去找慧珍，因为陈俊要回国了。慧珍那晚兴奋得几乎没睡，但她没想到，如今的陈俊已经不是那个小胖子了，这男人变得太阴险了。学生时代，他明明就是个胖乎乎的小男孩，偷偷长成了既高又帅的型男。今天他约会了当年的初恋女神慧珍，不知道的是女神也变了很多。她曾是校园美女，如今却是卷发和满脸雀斑，虽然还能看出是女生，但已不复女神风采。慧珍以为初恋还保持着当年的胖子模样，来到了约定的公园，她立刻在长椅上发现了坐着一位200斤重的壮汉，没想到胖子根本没认出他。慧珍的手被他甩开，胖子感到很不吉利，觉得眼前这位大婶不是来调情，就是精神状态有问题。胖子走后，初恋的电话来了，慧珍四处张望，对面走来了一位西装革履的帅哥，他挥着手向他走来，时间仿佛交错了，那熟悉的动作让慧珍仿佛看到了曾经的小胖子，口中还念叨着他的名字，却看到这个无耻的家伙走过自己，直接向身后的红衣美女走去。那一刻，慧珍意识到，在初恋程俊的心中，他至少还是内在美，而不是现在这副邋遢模样。程俊与红衣美女简短交谈后，发现认错人了，他又试图拨打慧珍的电话，但已经联系不上了。慧珍因自卑躲了起来。其实自从程俊移民海外后，青春期的慧珍变得越来越不好看，虽然一直有自卑感，但像今天这样尴尬还是头一次。为了让程俊保持对初恋的美好回忆，她红了眼眶，找到了漂亮的闺蜜帮忙。慧珍明白自己现在的样子配不上帅气的程俊，她希望闺蜜能代替自己去见程俊，然后用留学为由结束这段关系。做好了决定，她让程俊在公园等她，闺蜜代替她的身份，穿上高跟鞋，整理了一头漂亮的黄色短发，在程俊面前出现。也许是太久的思念，在确认了慧珍的身份那一刻，程俊紧紧拥抱了她，旁边的喷泉仿佛也在庆祝恋人们的重逢，就像一个简单的拥抱。程俊无数次幻想过这一刻，当年他还是个胖子，遭受同学的嘲笑和讽刺，每天都生活在自卑中，只有慧珍在他身边。他的爱好是一边偷吃面包，一边拼图，家人都不理解拼图的意义，只有慧珍愿意尝试，理解这份纯真的感情。即使时间久远，程俊仍能感受到那份美好。而远远观望这一幕的慧珍，心中满是复杂的感情。为了不让闺蜜露馅，她只能默默地跟着。两人一起去了餐厅，闺蜜和帅哥一起吃饭，慧珍在一旁偷偷指导。原来身份假扮的闺蜜根本不知道如何与程俊交流，幸亏慧珍及时出手帮忙，闺蜜总算巧妙地避过一劫。他们离开了餐厅，闺蜜严肃地叫住了慧珍，原来这是慧珍的吩咐，希望今天的见面成为美好的告别。闺蜜于是告诉程俊，她即将出国留学，未来很长一段时间都无法相见，而且明天就要启程。陈俊听后
脸上露出了失望的表情。在告别的时刻，陈俊迟迟不愿放手，紧接着深情拥抱了一下。在一旁的慧珍看着这一幕，心情复杂。闺蜜带回了陈俊送的小礼物，是一把红色的雨伞。闺蜜入睡后，慧珍开始回忆往事。那是一个雨天，公交车上的程俊因为害怕打雷，急切的要下车。虽然周围同学吵闹不停，慧珍还是注意到了他的不安。雨中的程俊努力克服恐惧，决定冒雨回家。这时，慧珍把自己的红色外套披在他头上，两人坐在路边。为了安抚小程俊，慧珍把自己正在听的舒缓音乐的耳机分享给了他。这个温暖的笑容，程俊永生难忘。分别时，程俊把自己最珍爱的拼图拿出一块，交到慧珍手中，表示拼图缺一块就不完整。慧珍已成为他人生不可缺少的一部分，他们的故事就这样刻骨铭心。所以，无论慧珍留学多久，程俊都决定继续等她。而真正的慧珍，第二天去杂志社上班时，却意外发现，单位新来了一位年轻帅气的副主编。学生时代的慧珍是班上的女神，现在却变得平平无奇。而她的初恋从小胖子变成了大帅哥，自卑心理作祟。慧珍让美丽的闺蜜假扮自己去见初恋，同时假装自己要出国。本以为这样就能画上句号，没想到公司新上任的领导竟然是她的初恋程俊。慧珍惊得下巴都掉了，同事们纷纷上前跟新领导打招呼，她却悄悄躲到了桌子底下。休息时间，慧珍无助地在走廊里徘徊。这时闺蜜打来了电话，慧珍把今天的事情都说了一遍。幸好闺蜜很冷静地安慰她不用担心，因为慧珍这个名字很常见，同名同姓并不是什么稀奇事。而且现在的慧珍一点也不像以前的女神。挂断电话后，慧珍躲到厕所里发呆，听见女同事们都在谈论新领导的帅气，她感到更加苦恼。没想到从厕所出来，正好碰到一个长得很像程俊的西装男士。慧珍吓得立刻转身躲进电梯，不料在电梯里正好遇到程俊，来不及逃，慧珍狂按电梯开门按钮，意外就这样正式发生了。受到惊吓的她在电梯里敲门询问是否有人，却被程俊制止。幸好程俊在说话时只是自称是和初恋同名的普通职员。接通维修人员的电话后，程俊镇定自如地继续看工作文件，但牙齿打颤的声音让他无法集中。慧珍试图控制自己的紧张，脸憋得通红，很快就感到呼吸困难。这时电梯的灯光突然变暗，因为憋气太久，慧珍开始深呼吸。这个奇怪的行为让程俊误以为她有幽闭恐惧症。为了安抚慧珍，他把耳机塞进了慧珍的耳朵，播放的是循环的歌曲，正是当初用来安抚小程俊的那首歌。恍惚间，他们仿佛回到了那个雷雨天，小程俊被雷声吓到的情景。音乐在电梯门打开时突然停止，程俊头也不回地走了出去。作为杂志副主编，他还有时尚大片要组织拍摄。时尚大片的拍摄现场，各个模特都靓丽迷人。第一次来到现场的实习生慧珍忙着给模特送水，完全没注意到自己弄脏了地板，让摄影棚的地板脏了。副主编大声训斥，一把把他拉出来，尴尬地脱下鞋子。慧珍的脚趾从破了洞的袜子里露出来，这一幕让他感到非常尴尬。主管过来打圆场，但作为副主编的程俊仍然言辞激烈。直到主编到场，大家的注意力才转移。不那么时尚的主编一进来，就看到了他在模特面前擦地的慧珍。作为时尚编辑，他最忌讳的就是头发邋遢。慧珍解释她有一头难以驯服的卷发，这个简单的解释引起了程俊的兴趣。他的初恋也有同样的卷发，不过初恋长得非常漂亮，而慧珍看上去很普通。主编看到慧珍衣服上的气球，对她的嫌弃达到了极点，甚至警告慧珍别用这种冲击力十足的造型出现在自己周围2米之内。经过2位领导的连番批评，慧珍只好做一些辛苦且不显眼的工作。程俊看到慧珍默默工作的样子，眼中闪过一丝怜悯。收工后，拍摄现场只剩慧珍一人。闺蜜来接慧珍，她终于忍不住流露出委屈，生无可恋地靠在车窗边。此时程俊恰好开车路过，两人正要对视，一个在花圈的3轮车挡住了他们的视线。程俊回到家后，天开始下大雨，他靠在窗边，又想起了陪初恋去理发店的那天。那时慧珍为了保护初恋的形象，让他保守卷发的秘密。窗边的程俊回忆这些，会心一笑。他随后给初恋发送了封邮件，表达相思之情。慧珍收到邮件，立刻告诉他假扮她的闺蜜。闺蜜用在欧洲旅游的照片回复。程俊看到照片忍不住笑了，但是在初恋面前温柔体贴的程俊，在公司却成了名副其实的大魔王。开会时，他要求员工提出完美的方案，限制每个人的发言时间。他的态度强硬无比，他否决了所有人的意见，因为紧张而不敢真的发言，置之不理。程俊直接批评他在浪费会议室的氧气，然后把他赶走了。会议结束后，原本对程俊有好感的女同事气得要命。终于熬到下班，同事们玩起了谁请客的小游戏。程俊看到这一幕，直接把银行卡拍在桌子上，
指责他们发言不积极，却在无关紧要的小事上浪费生命。员工们一时间不知道是不是该为老板的大方开心。丑女慧珍在拿快递时被老板撞到，意外地跌进了老板的怀里。慧珍刚要道谢，但对方看到她的脸后又松开了手。看到这一幕，慧珍并没有笑，而是很担心程俊会对她不利。追上程俊之后，对方依然傲慢不驯，行为恶劣，慧珍再也忍受不了。原来程俊最讨厌的就是他和他初恋的名字一样，在程俊看来，初恋是完美的象征，而他远非如此。回想这些批评，慧珍在厕所用冷水不停地洗脸，让自己平静下来。她更加庆幸让闺蜜冒充自己去见陈俊，否则现在的她只会让陈俊失望。调整好了心态，慧珍决定以后把陈俊当成陌生人，全心全意投入到事业中。当女同事们窃窃私语讨论副主编程俊的冷漠时，她忍不住大声附和。陈俊听到这话，脸色非常难看，心里愤愤不平。下班经过一家高档酒店，却在倒车镜里看到一个冒充慧珍的闺蜜。这位闺蜜正在向客人打招呼，程俊突然冲出来，女人看到初恋出现在自己面前，脸色变得很奇怪。反应过来后，她立刻抱住他，另一只手迅速扯下胸前的名牌扔了出去。被砸到的服务生好心归还名牌，但他紧抱着初恋快速离开。原来是冒充闺蜜慧珍的何丽。在初恋程俊眼里，他本应在国外留学，怎么会在酒店工作？何丽开始装可爱，然后解释自己在留学期间得到了这份实习机会，很快就会回国。面对这个荒谬的借口，程俊面无表情地看着他，然后开口责备。对待慧珍，程俊总是完全信任，随口编出的谎言竟然奏效。何丽更加肆无忌惮地编造谎言。临别时，程俊说要经常见面，何丽只能苦笑掩饰尴尬。回到家后，他本来想把事情的前因后果告诉慧珍，但慧珍却抢先开口了。原来他一直在公司受到程俊的欺负，程俊这人不是忘不了初恋，只是因为单身，想回国后找回以前那个漂亮的同学，真是个彻头彻尾的渣男。对于慧珍突然改变的态度，何丽还没做好准备，她决定自己来结束这段本该平淡无奇的关系。她点了杯咖啡，但眼睛一直盯着手上的平板。服务员的提醒让她机械性的回忆起来，然后她竟直接拿起桌上的花瓶，大口的喝了一口。离开时，她没吸取任何教训，撞上了玻璃门。过马路时，她仍旧低头看平板。按照韩剧的套路，这种情况肯定会出事。不出所料出事了，但一个路人的简单提醒打断了程俊工作狂的思绪。回想起学生时代的初恋女神，每次过这样的路口，他都会提醒路人注意安全，这让他的思绪回到了过去。程俊感慨万千，他完全没注意到人群中的慧珍。他给代替慧珍身份的何丽打了电话，得到了一个否定的回答。程俊本想挂掉电话，但何丽却发出了见面的邀请。他知道冒充他人的身份迟早会被揭穿，打算找个借口和程俊一刀两断。对于工作要求极严的程俊感到非常不安，再次感受到了女同事们在群聊中的攻击。这时，工作群里突然来了个消息：10分钟后开会。所有人都叹了口气。慧珍本来决心这次不再挨骂，没想到同事们都做了大量的准备。同事们的建议简直堪比精炼的学术论文，只有他一脸焦虑，紧张地记下一些难懂的词汇，准备下班后去查。主管讲解时叫慧珍开启投影仪，但慧珍把空调的遥控和投影仪的遥控弄混了，手忙脚乱的她毫无疑问又被批评了，因为工作能力受到了质疑。慧珍接下来只能做一些辛苦的杂活。回家后，她向何丽抱怨，是在闺蜜的提醒下，她意识到自己因为初恋程俊太紧张，而且她从未仔细看过公司的时尚杂志，这可能是听不懂术语的原因。于是慧珍开始努力学习专业知识。在公交上看杂志的慧珍不小心因为急刹车摔到了一个胖哥的腿上，不过胖哥脸上始终保持着微笑。慧珍急忙道歉，但此时胖哥却露出了失望的表情，他双手抱胸，目光转向一旁。下班后，慧珍也经常研究公司的杂志，努力弥补自己在时尚方面的不足。在一个非常懂美妆的闺蜜的帮助下，慧珍终于融入了公司的氛围。在随后的会议中，她处理事务游刃有余。提交报告的时候，慧珍信心满满，相信程俊这次找不出任何问题。果然如预期的那样，无论工作多专业，一见到初恋程俊还是紧张。而她的闺蜜因为和父亲的矛盾，独自一人去酒吧喝酒解愁。闺蜜发消息给慧珍，但慧珍和同事聚餐没看到消息。没多久闺蜜就喝多了，被旁边喝酒的猥琐男注意到，他走过来说了些土味情话。何丽觉得这招数太低级，她用厌恶的语气驱赶那男的，男的却不肯离开。受了委屈的男人在镜子前检查自己的伤口。程俊走过去拿出一个沙漏，希望他3分钟内道歉。猥琐男根本不打算妥协，程俊只好撸起袖子。一会儿后，他从厕所出来，扶着何丽走。
慧珍赶到却刚好错过他们，只看到了被打的猥琐男。程俊带何丽去医院检查，在护士的提醒下，何丽才注意到程俊也受伤了。这时他既内疚又有点感动，他已经想好了各种理由和程俊断绝关系。但程俊给他喝解酒汤的时候，听到他真诚的语气，何丽说不出话来。回家后，程俊发来了安慰的短信。这时何丽意识到自己可能真的陷进了这段关系。但第二天，程俊像往常一样在咖啡店点了一杯咖啡，然后看到了和初恋慧珍当年长得一模一样的小女孩。小胖暗恋了多年的女神，因为移民不得不分开，如今变成帅哥的他回来了，偶然在咖啡店遇见一个长得和初恋一模一样的女孩，女孩竟是初恋慧珍的妹妹。慧珍原本约妹妹在咖啡店见面，发现程俊也在场，慌忙藏到了广告牌后面，看着两人刚见面就聊得来。慧珍不愿坐以待毙，不听店员的劝阻，借助广告牌的掩护逃出了店，拿出手机给程俊打电话，谎称领导有紧急事情，让他立刻过来。程俊无奈只好先放下和慧珍的妹妹的聊天，看着程俊离开，慧珍冲进去质问妹妹有没有说漏嘴。幸运的是妹妹什么都没说，再给妹妹5块钱买早餐，然后急匆匆地去公司找程俊。解释时程俊面带不悦，但并未深究。主编却开始严肃地批评慧珍的打扮。作为时尚编辑的慧珍，平时却不怎么打理自己，让主编很是难受，一再受到主编的冷落。慧珍每次照镜子都仿佛能听见他在批评。最终慧珍决定好好打扮自己。出人意料的是，尽管慧珍长相普通，化妆后反而变得更难看。到了公司，程俊看了也傻眼。到了办公位置上，慧珍依旧郁郁寡欢。程俊突然宣布他谈成了一笔大生意，需要有人去开车。大家都很怕这个冷酷无情的程俊。这时一个男同事偷偷跟慧珍说了句话，这个玩笑让慧珍非常生气，但同事们都在为他加油，他也只好硬着头皮去了。慧珍一路上不停地唠叨，不断询问目的地。程俊冷着脸一言不发，慧珍只好猜测着往机场方向开。程俊回神后发现走错了路，原本以为还来得及掉头，没想到突然遇到严重堵车。看到卖馒头的大叔，慧珍灵机一动，他把程俊从后座拉了出来。程俊骑着摩托车穿梭前行，慧珍赶到的时候，他已经成功谈妥合作，但他心里还是放不下刚才的事。慧珍心里很不痛快，但也只能自己默默承受。提着刚买的2大包馒头，他带着馒头往回走。下班时间到了，天开始下雨，慧珍拿出自己的小红伞，这一幕恰好被陈俊看到。这把伞是陈俊送给冒充慧珍的闺蜜的，伞里的图案是她最爱的拼图。慧珍在雨中迈出几步，她犹豫是否要和程俊一起走。程俊傲娇地转身回了公司。在酒会上，时尚主编邀请程俊喝交杯酒，程俊因为酒量不好，急忙抢过酒杯一饮而尽，然后试图镇定地走出会场。刚走到门口，他就倒在了地上。慧珍和同事一起把程俊送回了家，但离开后，慧珍发现手机忘在了程俊的房间里，她只好折返，看着那些满载着他们童年甜美记忆的拼图。他被摆在程俊家客厅的正中，慧珍忍不住去触摸，没想到程俊已经从沙发上醒了。看到地上的碎拼图，程俊强忍怒火，询问慧珍为何会出现在自己家。慧珍解释了原因，但程俊并不买账，他怀疑慧珍别有用心，因为解释中明说有2人送他回家，现在却只有慧珍一个人。慧珍看到解释无效，想收拾好碎片然后离开。程俊一刻也不想再见到慧珍，却阻止了他，让他马上离开。慌乱中的慧珍在关门那一刻，发现自己穿错了程俊的一只鞋，这时门又被打开了。实际上程俊并没有在门边偷听，他是看到玻璃上的血迹，所以有些担心。经历了一夜的折腾，慧珍第2天重感冒了。此时程俊也清楚自己并没有说谎，感到非常内疚。在疫情期间，慧珍一个喷嚏让同事们纷纷避开。程俊知道慧珍是因为自己而感冒，他买了感冒药，假装不经意地经过她身边。然而暗恋慧珍的男同事体贴地递过药，还准备了退烧贴和可爱的口罩。程俊的送药计划又失败了。程俊拿出口袋里的感冒药看了一眼，因为没能将药送出，俊开始关注慧珍的工作，就像小孩子想引起注意一样。下班后他约何丽去吃饭，过马路的时候他回想起小时候的事，在他心中那些小时候的日子特别珍贵，但现在的慧珍似乎变了一个人。同时真正的慧珍在网上查到种洋葱可以缓解感冒。第2天程俊经过他的工位，看到画着笑脸的小洋葱，不由自主地笑了。主编看到他傻笑，把这一切都用相机记录下来。程俊很吃惊，自己怎么可能对洋葱傻笑。然而不久后，那张照片就发到了他的手机上。慧珍吃了1包感冒药昏昏欲睡，程俊注意到了这一幕，赶快过去悄悄扶他。这时电话响了，程俊立刻挂断电话，背后突然传来同事的声音，吓到了女同事。程俊一下坐到了慧珍的腿上，慌乱中找借口离开了。
开车时经过公司楼下的公交站，他看到慧珍在等公交，看上去有点晕。慧珍独自上了公交，不小心睡着了，她的头靠在旁边乘客的肩上。那个男乘客看到她的脸，立刻不高兴地推开她。但下一站，一个熟悉的身影上了车，一上车就用杂志遮住了慧珍的脸。到站时，他扭动了一下身子，偷偷提到程俊的车被拖走了。回想起过去的一些片段，他感到很苦恼，总是把不熟悉的慧珍和初恋混淆，熟悉的慧珍却变得像个陌生人。为了确认自己的感情，他特意安排了一次只有他和慧珍的出差。帅气的程俊是丑女慧珍的初恋，因为对自己长相的自卑，慧珍让她漂亮的闺蜜假扮自己去见程俊。这时的闺蜜也渐渐把自己当做了真正的女友。在慧珍的通话中，她得知程俊和慧珍正在一起出差，本来有点担心他们二人单独相处，幸好慧珍告诉她还有其他同事会来，这才让闺蜜放心。两人在海边聊起了过去，似乎有着说不完的话。彼此击掌时，程俊的手心仿佛触电一样，看着慧珍在海边尽情玩耍，他偷偷拍了很多照片。晚饭时，程斌把碗里的豌豆挑出来，这一幕让慧珍想起了小时候的那个小胖。程俊回忆起过去，慧珍的心里突然感到一种莫名的亲切。最后，两人聊起了童年的游戏，他们有着相同的经历，对彼此的过去感同身受，聊得忘记了时间，直到店员告诉他们要打烊了，他们才不情愿地结束了对话。一起散步时，轻松地聊起了小时候的事情。慧珍终于明白自己为何始终无法变美。程俊这种人不会介意她的外表变得难看，于是她决定把让闺蜜假扮自己的事告诉大家，坦白从宽。这时候，喜欢慧珍的同事米赫急忙赶来，他不放心慧珍和程俊单独相处，特意请求领导派他过来。三人一起喝酒时，敏克借送礼物的机会握住了慧珍的手，这一幕激怒了程俊，两人之间气氛紧张。回到房间后，敏克从相机里找到了程俊为慧珍拍的照片。他虽爱恶作剧，但对慧珍却是认真的。对程俊而言，慧珍虽然不够聪明漂亮，但他在他面前总会忍不住笑得像个孩子。学校的阶梯上，小胖把自己和初恋女神画在一起。多年后，他带着冒充初恋的女孩回到这里，回忆往昔。程俊的脑海里全是甜蜜的回忆，格力心里却感觉不是滋味。他不想在程俊心里永远是那个过去的慧珍。于是，程俊又开始在墙上涂鸦。不一会儿，墙上多了2个卡通人物，明显是现在的他和格力。程俊画完后，何丽也掏出口红，给2个小人加上爱心边框。他们一起回家的路上，何丽认真地问陈俊，是因为慧珍的身份，还是真的喜欢他？陈俊沉默良久，何丽便抢先表达了自己的心意，做了个大家都不喜欢的举动。与此同时，不远处，下班后的敏赫正打算向慧珍表白，却看到了2人似乎在亲吻。他愣住了，反应过来后，竟然拉过要转身的慧珍，从背后抱住了她。因为他知道慧珍喜欢的是程俊，所以他不想让慧珍看到这一幕而受伤。一起回家后，为了摆脱追求者，慧珍坦白自己心有所属。这话正好被扔垃圾的慧珍听到。慧珍明白自己的闺蜜因家庭原因不幸真爱，现在终于有人让她敞开心扉。慧珍由衷为她感到高兴。得知闺蜜有喜欢的人，慧珍从公司带回了一堆试用化妆品。下班时，敏赫抢着要帮慧珍拿，拉扯中慧珍的鞋底掉了。为了道歉，敏赫蹲下来提出背慧珍回家。慧珍本来不想，但敏赫一直蹲着，蹲着的过程中裤子撕裂了。处于尴尬的慧珍只好上去。同时，下班的程俊看到了这一幕，看到慧珍在敏赫的背上，他发呆时竟然追尾了前面停着的车，也因此错过了和何丽的约会。第二天是公司举办时尚新品发布会的日子，而陈俊因为慧珍和米克的关系，心情大受影响。在府邸工作时的一点小事，就让他怒火中烧。同时，模特身上的衣服出了问题，本就心情不佳的程俊忍不住质问是谁管理的衣服。这时慧珍站出来，承认是自己疏忽大意。尽管慧珍道歉，程俊还是决定解雇慧珍。慧珍离开后，一位新来的模特战战兢兢地走到程俊面前，哭着承认是他偷偷试穿导致的，衣服因此被刮坏。程俊听了解释，并没有追究模特的责任，他似乎并不是真的在乎那件衣服。第二天，慧珍的位置已经空了，只留下一本策划笔记。程俊看着笔记里那些奇怪的想法，不禁笑了。但慧珍已经不在了，只有桌上的洋葱盆栽还在对他微笑。而慧珍已经找到了新的面试机会。下班后，程俊忍不住去找慧珍，却又不好意思道歉，只能拿着笔记悄悄跟踪。这时慧珍突然回头，程俊赶紧躲了起来。幸好慧珍只是在和小狗打招呼。看到慧珍一个人在荡秋千，他鼓起勇气走上前去，却恰好看到慧珍收到的短信，知道慧珍找到了新工作。程俊彻底失去了信心。慧珍离开时，他躲到了滑梯里，
结果一不小心滑倒了。慧珍没有接受他的道歉，反而把自己的创意给了程俊，拒绝了程俊的邀请。第二天，新公司的部长打来了电话，通知慧珍工作没了。慧珍回想起昨天拒绝程俊的行为，觉得自己有点任性，家里现在连米都没有了。他跑去父亲的印刷店求助，躲在一边想给父亲一个惊喜。客户也跟着父亲进了店，店里那台老旧的打印机总是慢吞吞的，客户忍不住开始抱怨，看着父亲为了省钱，每天只吃最简单的炸酱面。他悄悄地给父亲打了电话，听到父亲期待的声音，他差点哭出来，找了个借口迅速挂断电话，感到万分无奈。他想打电话给程俊，但想起那晚拒绝程俊的决绝语气，他实在抬不起头来。这时程俊发来了一条短信，原来程俊为了让慧珍回心转意，把笑脸洋葱改成哭脸了。第二天，程俊到了公司，看到洋葱又变回了笑脸。同时电话响了，女人美丽的最大障碍是自己的钱包。在理发店里，丑陋的慧珍一坐下，就引来了老板娘的惊叹。开了20年的理发店，她从未见过这么卷的头发。建议做拉直修复营养焗油4个项目，需要花费整整40万。慧珍从椅子上吓得一跳，她看着镜子里的自己，满脸是愁。她下定决心，然后重新坐下。梳理后的慧珍看起来靓丽多了，但她的穿着依旧显得有些土。进了商场，她换成了模特的装扮。出门的时候，商场正在举行免费化妆活动，顾客们都很活跃。慧珍毫不犹豫地自荐。华丽变身后的慧珍回到了原公司，所有同事都惊呆了，连一向自认为时尚领袖的主编也首次认可了慧珍。为了庆祝慧珍回来，程俊早早地准备了新的灯牌，当做回归的礼物。敏赫看到慧珍收下了程俊的礼物，感到非常不高兴。下班时在公交上，慧珍在听歌，车厢内突然一阵骚动，原来窗外有个疯子在骑摩托车并行。慧珍下了公交，敏赫递给她一个昂贵的包包，声称这是她的欢迎礼物，并拿起程俊的工牌比较。慧珍不想接受，让他退掉礼物。敏赫于是把包包给了路过的狗，让他拿回家装狗粮。为了不让旁人认为这个男人有精神问题，慧珍尴尬地接受了礼物。新品发布会的日子到了，电视明星和品牌代言人纷纷亮相，但程俊却不知去向。雨越下越大，慧珍望着天空，他想起了程俊因为母亲在雷雨天的车祸而留下的深刻阴影。程俊被总编质疑后，落寞地坐在会场外。慧珍悄悄走到他旁边，坐下陪着他。虽未言语，但这默默的陪伴对他来说很重要。第二天，当同事们议论副主编迟到时，慧珍对着办公室里的程军笑着做了一个加油的手势。程军回以微笑，两人的关系在小事中逐渐升温。闺蜜假扮成慧珍去和她的初恋约会，本以为只见这一面，却不料意外坠入爱河。就在今天，何丽写完信，准备向慧珍的初恋坦白，同时慧珍一边听歌一边开车，视线却越来越模糊。没想到车子后部已冒出浓烟。慧珍本来去见客户，却不小心拿错了报废车钥匙。主管赶紧给程俊打电话，同时程俊正在平板上看到了本地女车主的车祸新闻，他立刻想到慧珍可能出事。程俊立刻从咖啡店冲了出去，原本来坦白的何丽又错过了机会。敏克也很担心慧珍，立刻从单位出发，骑摩托飞速赶往现场，但最终还是来晚了一步。程俊第一个到达事故现场，在雨中紧紧抱住了慧珍。敏克远远地看着苦笑后慢慢离开，指尖滴着血，原来为了赶来而出了车祸，却忽略了自己的伤。程俊确定自己真正喜欢的是现在的慧珍，决定和过去的初恋告别。他开车去了何丽工作的酒店，想向她道歉。小时候承诺要守护她一生，却未能实现。疲惫的语气让何丽觉得这样结束或许是最好的。他解开了心结，小时候喜欢的人在不知情的情况下重新爱上了慧珍。看着儿时和初恋一起玩的拼图，上面画着鹿神，陈俊也注意到了这幅画。在宽敞的场馆里，两人的思绪仿佛回到了儿时，那些无忧无虑的日子。过了好久，他们回过神来，却以为对方只是单纯欣赏画作。这是一群小朋友围着画作，程俊亲自设计的围巾，在孩子们眼中就像用来擦鼻涕的普通围巾。孩子们开玩笑说程俊鼻涕多，慧珍赶紧打圆场，孩子们的笑声不断，慧珍的脸红，心跳不已。那天晚上下班后，陈俊来到熟悉的酒店，想和那个初恋的慧珍告别。在酒店的屏幕上显示，他看到了那个熟悉的身影，介绍上却写着本月优秀员工何丽。这一刻，他仿佛明白了一切，错过了坦白的机会，现在的解释显得苍白无力。但程俊很快就猜到了，真正的初恋是自己喜欢的慧珍。回想起过去的点点滴滴，思绪翻腾间不知不觉泪流满面。此时慧珍和敏赫在一起，因为知道那天自己的车出了故障，敏赫为了赶来而出了车祸，慧珍心中充满了内疚。当程俊打电话要求见面时，敏赫让他不要离开，
但发自内心的感激。或许不能与爱情相提并论，慧珍转身的那一刻，敏赫知道自己输得彻底。这一次程俊终于找到慧珍，他很想问慧珍为什么躲避自己，凭什么因为觉得自己变丑就隐瞒身份，但话到嘴边变成了自责。他捧起爱人的脸，仿佛要把这一刻永远记在心里。